天恩师德、家批护佑及各位前人大德的牺牲奉献下，一贯道秉持着中华文化道统，将大道传扬到世界各国。目前既有75个国家道路蒸蒸日上，为力赞老祖师及师尊师母的天命护持，并感戴天恩师久家批护佑，一贯道世界总会特别举办此次世界万人读经会考。为了让这次活动能够顺利圆满，中华民国一贯道总会各位前人及秘书室的鼓励带动下，从读经会考内容规划、各个单位联系、场地租借布置洽谈、当天活动内容规划等大小事情，无不尽心尽力，一筹再筹，务求尽善尽美，期许当天活动圆满顺利，可以为老祖师及师尊师母护主。下午1点半左右，世界总会张理事长、陈副理事长、高副理事长莅临后即准时开始。首先，集合负责读经会考的评鉴委员宣读评鉴办法，忘词儿或错误超过5次者即为不合。希望各位评鉴委员能在严而不虐的情况下，大家标准一样，以示公平。大会是由3位年高德少的大德张老前人理事长、大德陈大姑老前人副理事长、大德高老前人副理事长，以最热诚的双手向全体道亲致意，以慈悲勉励开锣致庆，并宣布大会开始。接着邀请联合国千禧年世界宗教领袖高恩会秘书长巴瓦金先生。与会贵宾有各祖县领导前人、考试院全序部朱部长、中央行彭淮南总裁、多位立法委员，以及宗教部统筹部长官、马来西亚华人文化协会代会长、各长官及贵宾的莅临，都给予一贯道最高度的支持与肯定。难得的是，我国元首陈总统水扁先生于下午2点个别亲临会场，由一直为全国宗教界分忧解劳，而且全力护持一贯道发展的虔诚道亲考试院全序部朱部长、中华民国一贯道总会王理事长、世界总会陈秘书长等，陪同总统走在礼宾的红地毯上，从大钟至正门走到会场台上，两旁有发一崇德近1000位的年轻伙伴及全体道亲们一致鼓掌欢迎，
并报以声声的总统好，让会场掀起最大的热场。接着，总统向大家致辞。各位前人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道亲，各位前贤，来自世界各国的嘉宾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总统好。今天是一个非常值得纪念的日子，台湾台北化时代举办国际万人读经大会堂，阿明在此要代表中华民国政府和2300万的台湾人民，预祝大会的圆满成功。是西元1905年祖师刘清溪先生正式以一贯道之名普渡人间，至今已经达100年之久。在此，阿明要跟全球所有的道亲同贺一贯道老祖师传道100周年纪念，这真是一件令人高兴的盛事。海内外数以千万的道亲立身行道，推行道化家庭，修道实佛化的宗教思想，令人敬佩。也因为全体道亲传承了老祖师佛法精神，兼容并蓄的涵养跟思想，才屹立了21世纪一贯道的兴盛。祝福一贯道国际化前途光明，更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大家。一贯道追求天人合一，落实社会和谐，更唤醒人类心灵良知。21世纪是心灵的世纪，是伦理的世纪，也是和谐的世纪，更是我们一贯道的世纪。我们再度热烈掌声，谢谢陈水扁陈总统对我们一贯道的勉励。让我们掌声不断恭祝我们最敬爱的陈总统。各祖县的道亲在得知一贯道总会将举办这个有意义的活动之后，都积极投入配合。总计报名参加读经会考各祖县各地道亲超过10000人。经过各祖县都市复试，遴选出近6000人参加8月21日当天的会考，年龄最小为6岁，最大为90多岁。会考当天分国内华语部与国外外语部2大类考生。国内华语考生必备科目有道宗旨、礼运大同篇、心经、清净经、弥勒真经。选读科目有大学、中庸、金刚经、道经、论语选读、孟子选读、六祖坛经选读。选读科目至少需选1科，有把握之考生可同时考2科以上。国外外语部之考生则任选下列3题：道之宗旨、礼运大同篇、大首章、中首章、心经、道经首章。这次会考通过考试戴状元帽的状元共有5546位，国外考生有500多人。下午读经会考在518顶帐篷内举行，其中外语考生51顶。通过考生随即接受前人被圈选点榜公告。现在是蔡永爱，主场吴家的飞起，马林新说软子，别不变。
尹赞根与一队引领下，正准备跨越状元桥时，天空突然雷霆炸响，下起大雨，历时约30分钟。途经状元代表过状元桥之活动，仍是冒着大雨进行。成媒体记者的赞美说，即使是大雨，也浇不熄修道办道者的志诚，因此也博得全体道亲最大的掌声。随着旗队、引赞官、状元代表上台进行祭天祈福活动，全体代表仍然行礼如仪，歌声不断。大家诚心敬意，祈求国泰民安，道化万国九州，世界和平，将日满人间。当读经教育在海内外蓬勃发展时，已逐渐彰显复兴中华文化之大气象，实现安世怀，万化人心于良善，造就全人类之福祉。相信读经教育是传承古圣先淬炼的生命智慧，是洗涤智慧以陶冶人格的最佳教育方式，将是21世纪应时应运、符合时代之流、创造全民最大利益的需求。因此，读经教育的内涵是以最富深度与价值的经典为教材，以熟读入心、深入潜能的教学方法，给予最实效的生命关怀与厚实实质生命实力的培育与扎根。这份成效不单是一份希望与理想，而是具有实实在在的见证与见证。及风体育中心，台北马市长及立法院王院长2位贵宾，也特别拨空先后莅临会场，向大家致辞勉励。其实让我非常的感动，因为一贯道提倡五教合一，主张读经。一贯道取得合法地位之后，发展更为迅速，各地都有读经的人潮。今天就是一个例子。我在法务部的时候，到监狱里面去，看到崇德文教基金会在监狱里面教人家读经，教受刑人读经。各位想想看，受刑人很多是作奸犯科的人，他们也来读经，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？这就是说，一个宗教不光是看它的教义有多崇高伟大，而是看他所作所为是不是真的有益于世道人心。说到读经，我个人有一些体会。各位都记得中庸一开始就说，这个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然后说到道不可虚于理也，这个固然重要，我觉得最后面的更重要。